了千篇一律的流水线包包。这只手工植鞣凯利托特包，3色可选，皮质油润细腻，紧实饱满，肉感十足，揉压不留痕。包背大口袋，磁吸扣开合，可拆下的短提手和长肩带，大小2个地扣，经典的锁扣复古文艺，开合挺方便。双层的包盖用料绝了，内部也有一个锁扣，双重开法，内部结构很丰富。第二种开合使用方法，侧边的设计非常有层次，收腰的底部也是绝了，加宽肩带呵护肩部，黄铜5金质感拉满，精致做工的短提手，容量空间很赞，5折伞、手机、水杯、钱包、化妆品都能轻松容纳，手提单肩老前锋拉满。